间，看城市与行人缠绵，苦咖啡也开始变香甜，只因你在我身边。你看那这青春不忘凝结成缘，再牵手下一程，下一个明天见。等候多发芽，擦肩万千的喧哗，随风落下，一片一片写满了誓言。原来年春花开，让人烂漫。之前不是排除肿瘤了吗？这次复查有一项指标略微高一点，虽然不是很明显，也不排除是检验的误差，但是为了慎重起见，还是做一个全身的派对。我可等着抱重孙子呢，我这小木床都搭好了。你自己的未来想过了吗？你负担得了自己的人生吗？林家不需要你这种没有志向、一意孤行的人。这就是我为什么烦你的原因。不管任何事，你一定不要瞒我。好，把胳膊抬一下啊，用劲儿啊。这边没劲儿。是。来，手腕看看，往上用劲儿啊。哎，好。这边看看，那往上用劲儿啊。都没劲儿。我最近右手的肌肉跳动有点严重。这可能跟病情变化有一定关系，但是呢，跟焦虑也有一定关系。越是焦虑的时候，这个肉跳也会更明显一些。总的来看是略有一些加重，但是呢，跟情绪可能也有一点关系。周主任，我看网上说还可以中医治疗，针灸什么的。中医针灸对于调理机体还是有帮助的，但是对这个疾病的控制还是缺乏一些依据。但是要特别注意，网上的东西有一些江湖游医的广告啊、宣传啊，这都是不可靠的。千万别病急乱投医，什么跳大神啊、活吞泥鳅等等，这些是非常不靠谱的，并且呢会延误病情。现阶段的治疗呢，还是要规范的用药，同时呢要特别注意营养、呼吸的问题，好吗？另外呢要调整好情绪，如果情绪不好，吃不下、睡不着，对疾病的影响是很大的。现在情况父母知道了吗？还没说。你最好还是跟父母沟通一下，好吗？嗯。阿宝，小雀还没来啊？没来呢，平常这个点他早就来了。哎，会不会跟小偷和哥翻什么事儿了呀？小孩别总管大人的事儿，去干活去吧。啊。哎，学长要出去啊？我去找小雀。他怎么了？他和林拓分手了。分手？
实在对不起，这几天家里有事儿，一直请假。项目书我晚上会做好。谁都别告诉我。好，你怎么了？家属在外面等一下。哎，你别害怕，林拓，我在这儿呢。林拓可真行，一个电话也没有，一个微信也没发过。留着他干啥呀？直接给他拉黑得了。你这啥意思啊？放不下是吧？放不下你就起来，安志轩起来，我陪你去找他啊！有什么话不能当面说清楚的？起来。不去了，没必要。医生，他腿是骨折了吗？啊，没骨折，情况还比较稳定，这个休息一下就可以出院了。那我就出门诊去了，有什么事儿让护士叫我就行啊。谢谢周主任。我就说嘛，楼梯上摔下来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我们之前踢球你不也总摔？光博，啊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不能他说分手你就同意啊？那怎么着？我跪下，我求他别分手，是吗？我就说嘛，这搞对象的时候，两个人感情再好都没用，日子长了迟早都得烦。真不是他啥也不是的时候了啊！现在进了大公司了，当设计师了，房子也租了，翅膀硬了啊！哎，是不是他爸妈不同意啊？你上次不是说他爸妈对你脸色不好吗？要不然就是家里给他介绍什么相亲对象了，门当户对那种。也不是，他家连个门都没有，当啥户对啊？不就学历高点吗？我也没见读那么些书，教出来啥好儿子。那小的没礼貌，大的会劈腿，啥玩意儿都。别说。饿不饿？我给你点点吃的。周主任，谢谢你。那这样啊，好了。周医生，哎，不好意思，没事。医生，我就两句话，很快。我是林拓的家属，就刚才推荐的那个，他刚才跟我说了好多我没听懂，林拓到底是什么病？
肌萎缩侧索硬化，我们也叫渐冻症。那个是什么病？它是一种运动神经细胞出现病变导致的问题，原因比较复杂。他是，不好意思，医生，他不就摔了一跤吗？他是摔到头了是吧？还是摔到脊椎？这跟这都没关系，它是他的运动神经系统出问题导致的。运动神经？不是医生，您可能不知道，他是我们学校足球队前锋，我们一直一起踢球的，天天在一起。他运动神经不可能出问题的，医生。你冷静点，这个病呢比较复杂，一两句话也跟你说不清楚。他已经得病了也好几个月了，我们也反复检查了，所以现在呢基本可以确诊了。谁确诊的？不是什么时候确诊的呀？不，他确诊的是什么病嘛？现在我听不懂呀。别激动，别激动。这个林拓呢，现在也还是早期，他的诊断治疗呢，也都还是比较及时的，病情进展的范围呢，还是在一个合理的这个范围内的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出行呢，一定要注意，给他要配置一下轮椅。等医生不是，就是您就告诉我这个病是能不能治？这个可以治疗啊，但是无法治愈。绝症，可以这么说吧。光谱，陈光谱。脑子坏了是不是？拿我当傻子是吧？好几个月了，你现在告诉我，我不知道这病是什么，你告诉我确诊了，你给我点时间接受也可以呀，你这个病现在是怎么样？是摔倒还是晕倒，还是怎么？会全身瘫痪。会死。不是，这是个病吗？得了病我们治嘛，对吗？我们吃药、手术、住院都可以，我们治病不就完了吗？我现在回去问能不能住院，我们今天就可以住院，不管今天花多少钱，我现在就让你把院住。陈光谱，能不能冷静点？我不是为了瞒你。好，你告诉我你为什么瞒着我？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那我要是今天不发现你摔倒，就一直瞒着我，是吧？王博，别告诉小轩，也别告诉辛迪，谁都别告诉。你之前右手写不了字，所以拿左手练字帖。说不当设计师，跟小薛吵架，跟小薛分手，也都是因为这个。你爸妈也不知道是吧？林拓，生病不是丢人的事，你也没有做错什么，你可以告诉我们，你要自己扛到什么时候吗？还没到说的时候。什么时候算时候嘛？我不知道。
怎么下来了？破轮椅打不开我，就是便宜货不好使。我之后给你买一个高级点、智能一点的。先上楼吧。能走吗？能走。外公，喝点茶吧。你妈昨天来了。我妈来了，什么时候？你睡着了，在你床边坐了会儿，买点吃的喝的撂下就走了。哎呀，你爸这气呀，一天两天也消不了。你妈妈夹在中间啊，也难过。哎，我爸这马上就升院长，正忙着呢，没空管我，挺好的。哦，终于要当院长了？可不是吗？心心念念那么多年，为人类的仕途，没意思。他觉得有意思。哎呀，你们这一个两个呀，不安分呐，弄得外公这把年纪呀，被你们折腾得够呛。我这两天心里特别难过，睡觉也睡不踏实，总觉得要出什么事儿。心里特别难过，会不会是心脏？要不我给我妈打个电话？不是心脏的事儿，就是心里不舒服的难过。给你哥打个电话，问他忙不忙？不忙，咱俩去那儿待2天。好厉害的2位美女律师啊！竟然能找到这里来。哎，李总您好。这个好，你看它可以折叠，一只手就能拎走，电动的，带手机支架可以导航，这不相当于一个电动车吗？还不用戴头盔。到时候咱们2个1人1辆，刷街，拉风的很。怎么样？搞一个？太贵了，就不用你花钱呀，我给你买。我最近基金疯赚。王婆，别折腾了。这怎么能叫折腾呢？有需要的东西我们都要去准备好嘛，对吧？生病了我们好好治。刚才我打电话都问好了，我们中西医结合治疗，慢慢来，没问题的。而且以后你上下班我来接送你，正好我没有工作，我也没事做。何心迪那个直播间，我早就不想干了。我就直接辞掉，我跟他说我找了个兼职来陪你，我不是说当然我不是过来陪你，我不是专门为了陪你的。哎，我直接过来住，我到你这里住，我早就不想跟何心迪住一起。贝塔开发的药品是他汀，这类药不想跟你住。难于登天。什么时候上市变现？你心里有计划吗？哎，小野，喂，哥。外公说想你了，想过去看看你，叫我也一起。这2天吗？我明天要出差去广州，可能要半个月吧。那个，你跟外公说一下，我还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呢，等回来再说吧。好。小野，你那边还好着呢吧？我还行，在外公家呢。外公也好着呢吧？外公也挺好的。那你跟外公说一下，我这边还在开会，晚点再说啊。先挂了。哎哥，找个时间跟家里人说一下吧。他说要出差。那行，你去忙活你的吧。
公，小雀儿，你在忙吗？啊，没有，您说。没什么事儿，我就是想你了，给你打个电话。咖啡馆怎么样？咖啡馆挺好的，我们现在又新雇了一个服务员，就是现在这个外卖平台折扣有点多，利润上面差了那么一点儿。哎呀，生意就是这样，有得有失。做什么生意都得慢慢来，就跟养孩子一样。我知道。小兔去给你帮忙吗？他每天下班都过来啊。后天你们周末该忙了吧？让小兔去跟你一起干。他只要周末不加班，他都过来，他都干一天呢，不偷懒。好，没什么事儿，那我挂了。好，外公再见。来，小明看啊，来，都给你。你看看是哪个啊？这个是这个是老干妈，这个榨菜齐了，来，都给你打开。放点老干妈，再放点榨菜。这是。慢点。不行，胀到嗓子里了。你看这个，这个叫外婆菜，我觉得这个应该不错。还没走呢。哦，我今天住你家呗。你是不是觉得我都残疾了呀？什么啊？你不是残疾，我不是在说这个事情，我是烦核心底。好嘛，那我走，你早点睡觉，有事情给我打电话，我不管静音，好吧？走吧。明天早上我来接你，你请我吃早饭。行。拜拜。
他们总问我关于我所爱的幸福到底是说什么？要用尽一生值得。我曾凝望彩虹，许愿要快乐，就算平凡如初的那一连春晨，我们的故事以后你的棒棒糖有谁我都承包了。穿越歌声描绘句句契合，多少月月事都鼓励我别退缩，那些因生而动的是我的心，是我。何心蝶，开门！何心蝶，陈欢，你别敲了，你是不是有病？大半夜敲什么门？都不能自己按密码开门啊你！不是你大半夜耍什么酒疯啊？你能不能喝多了爱去哪儿去哪儿，别给我回家。我愿意去哪儿去哪儿，我愿意什么时候回什么时候回，你管不着我。不管，谁乐意管你？是神经病，冰箱门砸坏了你赔啊？有病！回来。你让我回我就回啊！你猜我今天喝多少瓶？这边给我拿去。你猜我今天喝多少瓶啊？还喝多少瓶？喝多少瓶？20瓶，至少。哟，吹牛吧！20瓶，你平时喝5瓶就得吐出来。帮我把水拧开。给你脸了！你喝多了不能自己拧，你手残疾，你废了！我说你帮我把水拧开。水不打开怎么喝？不打开怎么喝？一个塑料瓶，软盖，你不打开怎么喝？你不打开它根本喝不了，废了！拧不开这种瓶盖，人都废了。你帮我拧开好不好？你不拧开，它真的喝不了。你怎么了？你别哭啊！你干嘛？我求求你！你怎么了，陈老虎？你把瓶盖打开。好，好，我给你拿个新的，我给你。你帮我把这个瓶盖拧开。我给你拧，我给你拧开了，我已经拧开了，你喝吧，你喝。什么也别说，千万不能说，好不好？我求求你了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真的不知道。陈光虎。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亮起的路灯不说话，平凡的树叶平凡的落下，谁会在乎吗？我像风，也有遗憾吧。你听那吹散的年华，仿佛说着还有不舍吧。可是啊，人总要长大。
牵挂，还有时间呢，多每一句话。可岁月能不能停下，等一等平凡的爱啊。这又是被哪个女的给甩了，拖鞋又软在这儿。你这是衣服也没换，直接出门了？没来得及，我一睁眼快8点了，刷了个牙就出来了。我现在自己能上下班，不用接送。我知道，我不是为了送你上班，我主要就是想蹭你这顿早饭，加上顺道调节一下生物钟嘛。哦，对了，我想了一下，我认为跑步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。你知道学长为什么每天状态那么好吗？因为他天天晨跑。我觉得我们从明天开始可以，但是我是不太愿意跑步。我觉得竞走吧，竞走好，竞走不伤膝盖。这样我们早上一起竞走，然后一起吃早饭，当然你请我吃。之后呢，我顺道送你去单位，就很好，就很 nice， 就很健康。就这么定了，好吧？姐，啊？你没事吧？没事啊。昨天生意挺好的，我一个人忙得过来。你什么意思啊？那我不用来了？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是说，你要是有别的事情呢，我能行的，你就不用操心店里的了。我还能有啥事儿啊？这不就这一个店了吗？姐，我待会给你做个三明治，牛油果味的，特别的好吃。我这2天新研究出来的。我觉得咱们可以把这三明治配上饮品，又多一份新产品，多卖钱啊。好，还是多赚钱比较重要，钱多了啥事都靠谱。那我给你去做了，去吧。妈，爸，走，我们去客厅，坐。哎呦，今天仓库出货，我要去签字，有啥子事情回来说不行吗？不行。你是不是要钱？你基金是不是又赔了？不是基金，正经事情。我们有事了。哎呀，你要好多钱，你滚说。不是嘛，正经重要的事情就耽误10分钟，就10分钟。你说，我看你到底要耍啥子国民党？我先声明啊。我这个考虑是出于对我们家族生意体系才做出来的这个重要决策、重要建议。哎呀，你都直接说嘛！我们家需要开一个医院。啥？医院很赚钱的，救死扶伤。哎，爸，我还没说完呢，干什么去？曾公仆，你晓不晓得我们屋是做啥生意的？小食品批发。那小食品批发跟开医院有绝关系没得？有关系啊！你做生意格局要打开嘛，眼光要放长远。一直做小食品批发能赚多少钱嘛？你看你和我妈2个人干了这么久，家里经济条件不乐观，这个房子根本就不好。而且我那个车，我那个二手车哪里好了？它根本就不是一个新车，都不能给我买辆新车。哎，你是不是又被别个骗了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外头那些个非法集资嘞，你不能骑啊，那可是犯法嘞。我没有，哎呀，跟你们说不通，医院开不了了是吧？好，权威医学专家认不认得到？你脑壳里头是不是有啥子问题？没有，认不认识嘛？认不得。我是卖小食品的，我认识大专家吗？你还医学权威，小脚的外站到2个哟。什么？我说正经事啊！哎呀，算了，妈，之前给我姑父看病的那个老中医特别厉害，那个还联系到吗？那个长时间了，记不到了。哎呀，那中医也没有了呗？你们2个做生意这么多年了，在外面呼风唤雨、叱咤风云的，骂我的时候好像全世界都是你们的。
那结果现在关键时候了，什么人也认不到，谁也找不到。我对你们两个很失望。哎，你滚一边去！哎呀，我的妈！上辈子是做了啥子亏心事嘛？让他这辈子来跟我报仇？外人是专家，我要认识专家，我好好治好你的精神病。给我2万块钱。啥子？2万块钱？你要钱做啥子？2万块钱也要问？医院也开不了，医生也不认识，2万块钱又不给，3个愿望1个都实现不了，家里还有没有爱了吗？对我？有爱，有爱，来，我好好爱好你，来，来，不是我有爱你，来，我这是很重要的事情。你们两个像啥子样子吗？慢走啊，快下次光临啊。欣姐，你来了。来了，我再不来我就要破产了。哎呀，我这几天给我折腾的，一场直播都没播，我那点粉丝都快被我霍霍没了。小区呢？还没来？早来了，倒垃圾去了。赶紧坐，快。看着还正常吗？正常啊，还跟我有说有笑。你说这事儿，我越想越奇怪。哎，你说他俩好好的，怎么就分手了呢？俩人还都贼和平，这感觉吧像是真分了，但咋啥事没有？到那个晨光谱，跟吃错药似的。姐，我先去忙啊。来，我跟你说，晨光谱昨晚喝大了啊，喝的乱七八糟的，宿醉了。他不是老宿醉吗？不是，这次不一样。他平常喝醉撒酒疯那种我都知道，这次不是单纯的撒酒疯。怎么了？哭了。他还哭了啊？吓不吓人？哭了半宿，就嗷嗷的。你知道小孩那种哭法吗？就嗷嗷嗷嗷喊那种的，手上还拿一个什么矿泉水瓶在那儿，不知道说些什么乱七八糟胡言乱语，听不懂。为什么呀？我不知道啊，我哪知道啊？啊，是不是林拓出什么事儿了呀？不可能，就他那种哭法，得林拓死了他才能那么哭呢。谁知道是被哪个女的给骗了？我早跟他说了，让他下载一个什么反诈 APP， 他不听话，活该。你的学长刚才买2杯咖啡啊？你学长来了？对啊。哎，来了你怎么不告诉我呀？你给我发个信息啊！啊，什么时候给他？告诉他。哎，学长，有空吗？有，聊聊。为什么分手？不想谈了。原因呢？也没什么原因，就是我现在想要一个人。我们之前也有过一些分歧、吵架什么的，但主要都是我的问题。对，小雀挺好的，是我的问题。有什么外在原因吗？比如其他的人，或者什么别的？没有，没有其他人，也没有别的事情，完全是我个人的决定。这其实是你的私事。我理解每个人都有决定自己感情的权利。但是咱俩也认识这么多年了，在我心里你就跟弟弟一样。但你这件事做的吧，你说吧，学长。你不应该，你不应该就这么跟一个女孩提出分手。而且还没有什么实质性的理由。小雀是个很好的女孩，你不应该这么对待人家。
学长，你也喜欢小雪，对吧？当幸福有时不期而遇，就比特那之前，让一切都妙不可言，星星眨眼，想告白，让你像是从光里走。